小新的华小，加上六间搬迁的华小获得政府的批准后呢，这个谎言不攻而破。这个证明我国政府将在从现在及未来全面制度化的发展华小，确保在一些新兴的发展区，包括今天在这个地区，我们成立新的华小，以便呢为我们的这个华蛇精新的华小新建有其，象征着华社在教育领域追求蛇前蛇美的意愿一定会实现，这无疑是华社莫大的喜讯。各位，在过去华社感受到在长期处在风雨飘摇的华文教育，在华社跟马华一起风雨同路、风雨无阻的坚持奋斗下，今天迎来了生机勃勃、遍地开花的春天。所以我要在这里特别感谢我国首相达鲁斯纳吉，各位在过去呢给予我们华教大力的支持，全面的协助华教的发展，谢谢我们的首相。各位，我必须要把这个震慑的事件告诉大家。在1996年，我们成功把1961年教育法令21条2的这个条文拿掉。各位，这是达鲁斯纳吉的努力跟奋斗帮助华教发展的一个重要的起点。我们在过去一直看到华教面对种种的崎岖不平的道路，那是因为